仰望天空，上面不会一上去就是给我刷什么难的怪物吧？我刚才才切换成了默认难度，我铁哥应该还可以召唤两次。我听见了怪物的声音。激烈的战斗，大怪龙，没刷，嘿嘿，哇，这个飞艇上全是红石道具啊，兄弟们，先拿着吧，不拿白不拿，这些应该没什么用吧，我感觉，就红石中继器、红石比较器，我看一下啊，我应该不会做这些东西，应该不会做，应该不会用到，咱用到再拿吧。哇，来，咱直接就是一手回旋镖，镖死你！不是，这回血他怎么不死啊？他拿个打火石是随时要跟我同归于尽吗？那有一个特别离谱的怪物，他有反甲，兄弟们。没事，回旋镖一直镖他回不来。哦，会叫岩浆怪。哎，他很高，他卡住了。我说呢，反甲是吧？他不打不到我，我打他一滴血一滴血的掉，两滴血蓄满了伤害，两滴血。我没有等这个剑的 CD 过完的话，他还会加血，真离谱。回旋镖两点伤害，一点伤害，给死了。哎，不掉装备。运气不是很好。哎，哦，不对，夜影克星、雷击弧、好像都不是很强。没，夜影克星二是个橙色的，每两次攻击后，下次攻击附加目标最大生命值的。呜吼！可以，这个作者专门这儿把我们卡住当刷怪的地方。我这把剑的耐久好像不是很够哎。这打得也太慢了吧。哦哦哦，有个半线，我才发现我这耐久真的够用吗？我要不召唤铁哥。对了，铁哥，哎，把炸弹放出来了。而且他修脚的伤害是怎么这么低呀？铁哥，你死了吗？铁哥没死，你怎么还是卡着的呀？哎，我挖不到，我走。哎呀，我铁哥打死了呀！这怪物也卡住了，打他，铁哥，打他！铁哥，再来一只。对，我只有收最后一刀就可以了。我怎么打的还加血呢？但是我好像用铁哥打收不到最后一刀，完了。铁哥给我，被铁哥收了，我没有经验呀，哈哈，这末日难度的怪物真不是我能碰的。哦，装备，终于有装备了，金子，很好，救赎之心碎片。铁哥就是他打的我，铁哥这边铁哥。压的封锁，完了，铁哥过不来。铁哥救救！铁哥回去，来，你上来。哦，真能上来！操！完了，